我跟您说一个特有意思的事儿，有人画画画得好，你没反应吧？画画画得多了，人家夫妻俩画画画得多好，那也没啥。那我再告诉你，这夫妻俩画人民币，您就是有点意思吧？我再跟您说一句，夫妻俩画人民币画完了还敢拿到市场上去花，自学印钞术啊，没事画人民币啊，夫妻俩结果就因为干了这事儿就被抓了。您说你两口子干啥不好？两个人很相爱，没事画人民币玩，画完了之后还真拿市场上去花。这对夫妻干这事儿还不是干了一票，一干就是几年，自学印钞术，每天印个三五张，伴着鸡叫声出门赶场，还专门欺负我们这种老天巴地的这个有白内障的识别能力差的老年人，然后呢在市场上换回各种生活物资，每次都能挣几百块钱真金白银。你想你这么干怎么可能不被抓嘛？重庆万州区公安局成功破获了这对夫妻伪造货币案件。公安局通报说，抓获犯罪嫌疑人两名，可不就是他们夫妻俩吗？北京土话叫姑母俩。这姑母俩呢，伪造人民币，人家设备特简陋，居然就能造出来大概差不多的七老八十的看不清楚的那种伪造的人民币，刑拘了，被抓了。而且他专挑大的画，都画百元大钞啊。这事儿去年三月就有线索，公安局经侦支队接到上级的线索，说是你们辖区里边有个张某多次在网络购买特殊的防伪的纸张，还有专用的油印工具，说你们查一查怎么回事啊。注意啊，你买东西所有的线索都在网上，知道吧？接到线索之后，然后呢这个支队迅速就联想到一个关联信息，因为最近在万州周边的县市啊，有人就发现过相同冠字号的假币。普及一下什么叫冠字号哈，冠字号一般是由呢标记印刷批次的两个或者三个的英文字母以及后面的阿拉伯数字来组成的，说白了这就是人民币的身份证。警方就怀疑万州有个制假的窝点啊，但是呢用了很多办法查不到假币的源头，会不会这两者之间有关系啊？支队领导迅速指派经验丰富的案侦民警，在重庆市公安局经侦支队的指导之下开始侦查。经过持续多天的蹲守跟踪，民警发现张某和他的老婆秦某几乎每天都会在一大早结伴出门，不是去周边乡镇赶场，就是到城区农贸市场购物。侦查当中他们发现这对老夫妻啊，每到一个市场都由秦某出面光顾三个点五个点购买价值不高的农产品，而且每次付钱一定是百元大钞，从来不使用零钱，举动十分可疑。民警说这对夫妻俩作案经验很丰富啊，这期间张某啊始终在不远处监视老婆离开之后，他还会在周围现场巡视多次，当巡视组长，直到赶场结束他才离开。很多人不理解，你老婆在这用假币都已经成功了，你干嘛在这巡视啊？他怕万一出事儿啊，他在这儿就是为了呢盯住受害人，看他们的反应，一旦被识破假币马上上前换回，而且最近呢他就不会到这儿来赶场。你看看反侦查意识很强啊，最后只等到整个人都散了他才放心。民警说了，这夫妻俩厉害啊，你方唱罢我登场，假币换真币，这把戏坑了不少老百姓。那既然你夫妻俩有极强的反侦查意识，办案民警凌晨五点出门蹲守，上午跟踪嫌疑人，下午寻找受害人，连续几天把证据全部都拿到了，然后就把他拿货了。到他们家一看呢，天哪，还真专业呀。他电脑打印完了之后还要进行二次加工，制作工序之多，工艺之复杂，最后一道工序还用到了错。错干嘛用的？你别说，人家俩人画那个画啊，然后造的那个假币啊，还要强化纸币的凹凸感以增加假币的仿真度，干了五年造了不少假币，专门骗老年人。而且他们这行动非常节制啊，他们这么多年一共使用了50多万元的假币，没有大批量制作，但是在社会上造成极其恶劣的影响。公安局之所以这么多年才把他拿货呢，公安局说他因为家庭作坊式的夫妻店啊，独特作案手法，而且自产自销不出售，别人就难以察觉。好了，自作孽不可活啊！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170条规定，伪造货币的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并处罚金。有下列情形之一的，处10年以上有期徒刑甚至无期徒刑，并且呢罚没所有的财产。制造货币集团的首要分子，伪造货币数额特别巨大的，
有其他特别严重情节的，更是从重处罚。我现在三亚呀、三亚很多到这来度假的老年人都上老年人的这个学习班啊，去学习书画呀。你老年人会画画，你多好的技能啊！你画画也可以教别人挣点钱呢。你致富是正常的，但是你投机取巧，甚至违反法律。就如这对夫妻俩，机关算尽太聪明。你本来有画画特长，结果呢，你画人民币还拿去花，完了，上帝都救不了你了。感谢收看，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再见。